大家注意看，这个男主角叫做思思小可爱，有订伊副频道的人数，实在是少到有够可怜的啦。无出意外的话，马上就要出意外了，大家实在是太凶了，拢还没订起来，我伫这拜托大家订起来，内底会固定 update 直播，还有直播的精华。好啊，这期的影片就要开始了。Hello， 欢迎收看这一集的你要卖多少？来到现场的，我看一下，好，2014年的 C5 2WD。我跟你讲，我喜欢这台车，这我跟他报很高，我跟他报天价。天价？他当初哦，第一次来问我的时候，我跟他报40到45万。原价有？原价103万了、啊。我跟你讲，这市面上大概估了不起35到40而已、啊。我觉得40应该没几个人啊，看车况嘛，对不对？或者是你来，哎，五位郎可以来，对不？看起来这些蓝毛型，不是啊，我们不能这样讲客人呐、啊，就是看起来就比较难相处的样子啊，嗯、也有啊，黄明志你不认识？我认识、啊。对不起，伤害了你，你没听过吗？啊，算了，时间赶着，好了，几分钟了，14分，要估车了，来，客人他一开始45没来卖，隔两个礼拜又来，代表外面比不到45，那我们慢慢去试探一下，到底外面是估多少钱，一定估过了，隔两个礼拜的时间呢？你不干嘛安尼嘛就不公平吗？我就问啦哈，比如说啦，他两个礼拜前假设啦哈，我估45。啊、哦，他没卖我，然后他出去问了10间8间的，啊，再回来，然后说，小四，你上次估45，你现在跟我收，你要吗？不要。啊，你不收，人家讲说，哦，网红哦，不是啊，难道我不能 Q 吗？啊，我可不可以说不要？可以。哎，不行呢，不行啊。只不过出去绕一圈回来，网红都说没有了，不收了，哦，好大的官威，哦。我就觉得很奇怪，大家讨论一下，今天一个马子，你要追他。ご覧の番組は COC 自動車からお送りします。汽车教授，职人洗车用品专卖。原价103万啊，8年车了呢。我跟你讲，这市面上大概估了不起35到40而已，我觉得40应该没几个人买。啊，看车况嘛，反正我那报高啊，听到条件对我就报高一点。对，来，哦。很多网友会那个呢，会说哇，小四估很低什么？我跟你讲，这个真的看运气，还要看有没有缘分。你也知道啦，我们虽然不是出家人，但是我们凡事求一个缘。你走到另外一间车行，你这个车它里面一堆，它也不会给你估高啦，这个是很正常的现象，好不好？五位郎可以来，花开一些蓝毛烟，不是啊？我们不能这样讲客人呐，就是看起来就比较难相处的样子啊，也有啊。我这个估一下，看多少钱啊？我不急着卖。我没有缺钱的，我想说估一下而已。妈，你遇到这种的，你想给他估高吗？不想。妈的，你有车，你的钱我的。我虽然是服务业，但是服务业是我们要拜托人家。不好意思，林先，这个C5，哎呀，来了，小心头，小心头。我们要叫人家把钱拿出来的时候，哦，一定较高钱的嘛。对啊。唔对，你即卖是我提钱要甲你买物件咧，你安尼。我不缺钱啊，我只是想说问问看而已啊。我家里车好几台啊，就想说这个没什么在开啊。啊，车库我也停得下啦，只是这个真的都没什么在开啊。想说看看你们价钱有没有比较好啦。好，后面我还有3-5间要去问的，啊，你就看看大概啊。啊，可以就可以啊，没有我没差啊，车没卖我没差了，我不卡。来啊呢，你要吗？不要。是我拿钱要跟他买车，他应该要。师哥，我这有个C5，师哥，我跟你讲。我他妈，我缺钱呐、啊，师哥。前一阵子那个足球嘛，输蛮多的、啊，股票也都卡着、啊，师哥。嗯，好不好？师哥，高抬贵手，高抬贵手，师哥估高一点。哦，不是应该要这样吗？怎么都相反过来了？所以哦，估低估高，原因有各式各样，一路一路 ，L L。你没有笑哦，你没有 get 到我的梗吗？我有啊。你不是日本来了吗？一路一路看 L L 这波好球吗？球。我的心情荡到了谷底，降到零下几度C。一条是米玻璃心，杨林啊。我知道是杨林。那黄明志你不认识？我认识啊。对不起，伤害了你，伤害了你的感情。你没听过吗？到那个时间我已经没有在听了。还是你只想那个，只想跟你爸爸。只想跟你啪啪，只想跟你啪啪。你听的是那首吗？人造人18号的，你有听过吗？人造人17号，不是，是人造人17号。
人造人十八号，到底是几号？人造人十八号了，他有一个 MV 跟人造人十八号拍的啊。人造人十八号，你长得像七龙珠那个明日花啦。明日花，为什么他是人造人？明日花不是人造人啊，他是。对啊，是十七号，十七号是谁？生田勇美。哦，那不是二十号吗？啊，十七号，那个号码应该在比较后面吧。我不知道网络这样取的没、oh, 你问网友啊，哎、oh, 欸 oh, 上面都不是我讲，都网友讲的哦、喔 oh. 不要等一下妈的寄到日本来的那个律师哎、欸、观众很想看我出事，你不要乱弄，记得字卡要帮我打。我说以上都是网友讲的，真的网友讲的啦、oh. 他们说生田有美十七号，明日花十八号，他们讲我讲你都知道是谁你哈、喔、我知道，我跟你讲别的什么黄明志玻璃心你都不在，我不知道，跟人造人十七十八你都在，我就知道了，要修啊。哎、欸，你没卖我啊，你出去问的两间，结果那两间都出四十二、四十三，你又开回来，小师那四十五卖你啊，我可不可以说不要？可以。哎、欸，不行呢、欸哦，不行哦，不行啊，不行哦，网红哦，我顾完哦，我只过出去绕一圈回来，网红都说没有了，不收了哦，好大的官威哦，生意做起来了哦，哎、欸，我就觉得很奇怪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大家讨论一下，今天一个马子你要追他啊，你就拜托跟我在一起啊，那个马子说。是这样啊，哦，后面还有篮球社的学长在追我啊，另外呢还有一个乐音社的社长也在追我啊，我先去那边了解一下状况啊，如果他们不好用我再回来找你。是了解什么啊？啊，结果去就那两个人家不要他啊，他再回来说啊，不然跟你在一起好了。哎、欸，你要吗？要，一众套路就说要，哎、欸、要，我们也是有尊严的吧？哦哎哦哎。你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？当你是一个女生的备胎的时候，你真的就是备胎。但是当你是二十个女生的备胎的时候，那代表什么？他们是你的备胎，你懂那个思路吗？懂。你真的懂吗？大概懂一点点。好，所以被当备胎的人不要难过哦，你就多找几个女生，都当他们的备胎，人数收集到一定的程度，就变成他们才是你的备胎。如果一个女的有男朋友，有没有？这大家常讲嘛，哎、欸，其实有男朋友比较好啊，代表你对手只有一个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就每次都传讯息说，哎、欸，你肚子饿吗？我送传赖给他嘛，我送宵夜去给你吃，就他男朋友看到就回了。你想干什么？我是她男朋友，请你不要再打扰她了。哦，你是她男朋友，那需不需要顺便帮你带一份宵夜呢？哦，不用了，谢谢。因为我想说，每次我跟她在一起的时候，我都好累，都要吃好多东西哦。你不会吗？会了，会了，会了，会了。啊，看小师长知识嘛，就像给她处理就对了嘛。ご覧の番組は COC 自動車からお送りします。汽车教授，职人洗车用品专卖。